青铜姑娘，青铜姑娘，什么事啊？收到族里飞鸽传书，说族长与清廷议和修好，要把宝瓶给皇上。宝瓶，爹要送宝瓶议和，就是要把妹妹献给清廷皇帝。青铜姑娘，那怎么办呢？爹不可能把香香献给皇帝的，绝对不行，这样会毁了香香的。召集所有兄弟，马上收拾行装，我们返回回部。是。 什么不好了？。青铜，家洛。青铜，你那么快就要离开了，不能多留一会儿吗？回江等着我回去，我必须走了。你听我说，我还有很多话要跟你说呢。我知道。昨天晚上谢谢你，我很愉快。听我说，我对你还……我明白，我也有话要说。你是红花会的总舵主，背负着反清的任务。我对回部也有责任，要带领族民为草原和平而抗争。我们都有背负，都有承担，要对很多人守信，绝对不能够辜负他们。在感情上，不要再有任何的背负，已经太沉重了。感情上不要有任何的背负，你的意思是？你不用说了，已经太沉重了。青铜姑娘，我们可以启程了。伽罗，我真的要走了。有一句话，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。少爷，你没有留住青铜姐姐啊？她怎么走得那么急啊？难道他们回部发生了什么大事？当然了，总舵主，九哥，你知道霍姑娘为什么要走啊？知道，回部穆周伦准备与清廷议和，平息战火。不过，这对他们回部来说，可能会是好事啊。对啊，这的确是件好事啊。可是，也不用走得那么急啊。这的确有点奇怪啊，如果是要开战，必须急着回去。准备议和，霍姑娘为什么走得那么急呢？难道另有原因吗？问世间情为何物？世间感情就是这样。有时候啊，他真让人心碎。这是最折腾人的甜蜜。折腾人的甜蜜？对呀。啊，你还没有喜欢过一个人，你不会明白的。
有朝一日啊，你找到知心的人，你自然就会明白。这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？是吗？要如果真是这样，你师父他就不会住在天山了。马上就好。这天太热了。啊，我们走了很久了，在这儿歇一会儿吧。娘，哎，好好，来。哎，小心啊！哎，坐这儿吧。哎，啊，周夫人，坐。哎，好好。哎，齐当家，这次啊，多亏你了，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。你是哪的人呢？啊，我是浙江绍兴人。哦，家里还有什么人？就我一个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我12岁那年，全家都被官府的人害死了，只有我一个人逃出来。官府怎么这么对待你们呢？当时知府看中了我姐姐，要讨她做小妾。可是我姐姐早就许配给人家了，她当然不答应了。谁知道？那个知府硬说我爹勾结土匪，把我大哥、我爹、我娘都抓到牢里去了。对我姐姐说，如果她肯嫁给他，他就放了他们。那你姐姐有没有答应啊？当然没有了。当时我未来的姐夫去刺杀那个知府，谁知道反给他们活活打死了。我姐姐知道这个消息以后，投河自尽了。太可怜了。我说啊，是太可恶了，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哎呀，官府的人当然是欺负老百姓的，是不是？那，你有没有准备替你姐姐报仇呢？有。哎，那后来怎么样？后来我学了一身武艺，就回去找他报仇。但我回去之后，那个知府已经升了官，调到别的地方去了，我到现在都没找到他。告诉我，那个狗官叫什么名字？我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我也不太清楚。那个时候我年纪太小，只知道那个狗官他姓方，但我记得他左脸上有一块黑迹。只要我见到他，一定认得出。如果你找到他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陪你去报仇。谢谢你。嗯。啊，曲当家。嗯。我问你件事好吗？什么事？你成亲了吗？没有。娘，这个人呐，诡计多端，哪会有姑娘喜欢他？没有人会嫁给他的。你看看你，什么样子，说话疯疯癫癫的，不怕人家笑话？我可是实话实说。不要告诉我你要给他做媒啊！我只是随便问问的。那，我们走吧。好，走吧，娘。哎，娘，走吧。嗯，走吧。周夫人，周姑娘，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如果有什么需要的话，让我去给你们张罗打点一下。哎呀，齐大将，为什么还这么客气啊？这个地方比我们以前住过的树林还有山洞好多了，还有什么好要求的？以前我们住得很差吗？嗯嗯，啊，奔波了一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啊，晚安。晚安。来来来，怎么了？齐燕，你是个黄花闺女。和人家红花会的七当家同路走同房宿，你还嫁给他呀？娘，你说到哪儿去了？当时是因为他身受重伤，所以我们才同路走同房宿的。铁胆装出来的都是义气而已，难道我救人也有错吗？哎，你救人没有错，可我担心你们孤男寡女的。哎，这一点你可以放心。这个人呐，虽然诡计多端，但是对我是规规矩矩的。这个你知道，他知道，我相信。你爹也会相信，可别人呢？别人会相信吗？我为什么要别人相信啊？我行得端，站得正，有什么好怕的？哎
宝贝女儿，难道你一辈子就不想嫁人了吗？这跟嫁不嫁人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的傻孩子，你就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有什么好说闲话的？明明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为什么你要把它弄得这么复杂呢？嘴巴生在人家那里，人家怎么说我可不管呢。哎，你是笨还是傻呀？啊，万一你将来的丈夫知道了疑心起来，你这日子还怎么过呀？啊，怕什么？如果我将来的丈夫也是这个样子，我就休了他。你呀，真是不懂事。名节声誉对我们女人多要紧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那不简单，我就一辈子不嫁。哎呀，齐当家就住在隔壁，小声点，听到了不好意思的。有什么好怕的？我又没做亏心事，有什么好隐瞒的？名节声誉，我懂了。夫人，小姐啊，有你们的信。信？谁写的？哦，是隔壁的大爷叫我送过来的。哦，那他人呢？哦，他说他有事先走了。走了？他去哪里了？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们啊？我不知道，你们看信吧，我走了。哦，呀，信里写什么？要不要自己看？周夫人、周姑娘赐剑，天虹受伤，亏得周姑娘救命，感谢之心不必多说，现在两位母女团圆，此去开封路途已尽，天虹先走一步，请勿见怪。周姑娘相救之事，天虹当然终生不忘，但绝不对人提起片言之字，请两位放心可以。许天虹生。总舵主，我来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杭州首富，做官盐生意的马善军马老爷，他也是我们红花会杭州分舵的舵主。啊，原来马老爷也是风尘豪侠，失敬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总舵主智勇双全，出类拔萃，在下早有所闻，今日有幸相见，在下真是好高兴啊！过奖，各位辛苦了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请，请。嚯！啊，这真气派啊！哎，这次我们红花会各位当家，齐聚杭州，要在这儿重重的痛击清廷，打他个漂亮仗。是，对，我们要让清廷知道我们红花会的厉害。这次我们要把四哥一并救出来。好，好，我马善军全力支持大家。今晚我为大家设下酒宴，啊，替总舵主和各位当家接风，预祝你们马到成功。让大家开怀畅饮。马老爷太客气了，我带弟兄们在这里先谢谢了。啊，谢谢了，不敢。少爷，七爷回来了。七哥。嗯。七哥，总舵主。啊，各位当家，大家好。七弟。七弟啊，你能平安回来，我们大家就放心了。七哥，你到哪儿去了？大伙都非常挂念你，担心你啊。其实我也想念大家。只是我一直在养伤，所以没跟大家联络。你受伤了？是啊，我中了张召中的芙蓉金针。啊，不过你放心，现在已经没事了。啊，齐当家的，你看到我的齐儿了吗？哦，没有啊。哎呀，我们的五诸葛回来了，真是天助我们呀！是啊，七哥回来了，我们救四哥呀，就更有信心了。哎呀，真希望湖上之约快一点到啊！我张晋呢，哎，都等不及了，还这么冲动啊！总舵主，这次西湖之会，皇帝是有备而来，准备伏击我们红花会。总舵主，嗯，杭州西湖，山明水秀，不愧是个好地方。只可惜总舵主并没有把心情放在山水之间啊。我想你也许太累了，我们明天来视察吧。不用了，距离湖上之约时间无多，我们必须早点做好准备。而且我也不累。
人是不累，可心太累了。总舵主是个多情之人，自从霍姑娘离开，一直满怀心事，耿耿于怀。七哥，伽洛知道清楚，伽洛会以大局为重。正所谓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总舵主如果不介意的话，说给天虹听听。说句心里话，伽洛实在不明白姑娘的心意，感觉那么真，却又突然间被拒在千里之外，难道这都是伽洛一厢情愿吗？我觉得霍姑娘是一个真诚的女子啊。这我知道，可能是她背负的回部责任太重，也可能伽洛不才，不配人家。既然想也没有结果，徒增烦恼，何不暂时放下呢？暂时放下，只要总舵主对霍姑娘的诚意不变，不管地老天荒，此情不明，他朝总有机会找霍姑娘求个明白，甚至以真情打动她，又有何不可呢？谢谢七哥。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嘛。这真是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想不到小小画舫也能传出如此动人的妙韵，难怪杭州是骚人墨客留恋之地啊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去看看。好。思念的人儿，为何今夜你不在我身旁？想念的人，你在他乡何处？歌声飘过谁耳旁，两耳相望心惆怅。一阵清风吹过故乡，现在何方？泪水挂在谁脸上？故乡水天四季花飘香，美景唯有是故乡。思念的人儿，为何今夜你不在我身旁？七哥，西湖之会，我想借这位姑娘的歌声，借这位姑娘的歌声。